这是一套位于 Brighton 区的一个一房一厅小型公寓套间。进门是一个长廊，右侧是这个套间的厨房部分，配有了煤气炉灶、烤箱和电冰箱，两扇窗户，面积相当不错，摆放一张餐桌完全没有问题。这边是客厅部分，有一个门框，现在当成了一个卧室使用，两扇窗户，面积也是相当的大。沿着后面摆放了一张完整的床。布局相当不错。返回走廊，这边是这个套间的卫生间部分，有一扇窗户，最后这里是卧室，有一个储物间，两扇窗户，面积不错。